1924年甲子属金，属1925年乙丑属金，牛。1926年丙寅属火，虎。1927年丁卯属火，兔。1928年戊辰属木，龙。1929年乙巳属木，蛇。1930年庚午属土，马。1931年辛未属土，羊。1932年壬申属金，猴。1933年癸酉属金，鸡。1934年甲戌属火，狗。1935年乙亥属火，猪。1936年丙子属水，鼠。1937年丁丑属水，牛。1938年巳寅属土，虎。1939年乙卯属土，兔。1940年庚辰属金，龙。1941年辛寅属金，蛇。1942年壬午属木，马。1943年癸未属木，羊。1944年甲申属水，猴。1945年乙酉属水，鸡。1946年丙戌属土，狗。1947年丁亥属土，猪。1948年戊子属火，鼠。1949年乙丑属火，牛。1950年庚寅属木，虎。1951年辛卯属木，兔。1952年壬辰属水，龙。1953年癸乙属水，蛇。1954年甲午属金，马。1955年乙未属金，羊。1956年丙申属火，猴。1957年丁酉属火，鸡。1958年戊戌属木，狗。1959年乙亥属木，猪。1960年庚子属土，鼠。1961年辛丑属土，牛。1962年壬寅属金，虎。1963年癸卯属金，兔。1964年甲辰属火，龙。1965年乙巳属火，蛇。1966年丙午属水，马。1967年丁未属水，羊。1968年戊申属土，猴。1969年己酉属土，鸡。1970年庚戌属金，狗。1971年辛亥属金，猪。1972年壬子属木，鼠。1973年癸丑属木，牛。1974年甲寅属水，虎。1975年乙卯属水，兔。1976年丙辰属土，龙。1977年丁巳属土，蛇。1978年戊午属火，马。1979年己未属火，羊。1980年庚申属木，猴。1981年辛酉属木，鸡。1982年壬戌属水，狗。1983年癸亥属水，猪。1984年甲子属金，鼠。1985年乙丑属金，牛。1986年丙寅属火，虎。1987年丁卯属火，兔。1988年戊辰属木，龙。1989年己寅属木，蛇。1990年庚午属土，马。1991年辛未属土，羊。1992年壬申属金，猴。1993年癸酉属金，鸡。1994年甲戌属火，狗。1995年乙亥属火，猪。1996年丙子属水，鼠。1997年丁丑属水，牛。男金女金，两金夫妻应对应，有女无男守空房，日夜争打与不和，个人各心各白眼。男金女木，金木夫妻不多年，整天吵打哭连连。原来二命都有害，但是婚姻守寡缘。男金女水，水金夫妻住高堂，钱财积聚喜洋洋，子女两个生端正，哥哥聪明学文章。男金女火，未有姻缘乱成亲，娶得妻来也是贫，若无子女家财散。金火原来害本命。男金女土，金土夫妻好姻缘，吃穿不愁福自然，子孙兴旺家富贵，福禄双全万万年。男木女金，夫妻和好一相交，钱财六处满山庄，抚养子女庆名扬，木金万贵共一床。男木女木，双木夫妻难相合，钱财有多一颗子，原来两木多克害，灾难风病多加流。男木女水，男木女水大吉利，家中财日常进士，常为宝贵重如山，生来儿女披青山。男木女火，木火夫妻大吉昌，此门天丁好姻缘，六处奴作满成行，男女聪明福字龙。男木女土，土木夫妻的不宜，灾难疾病来切之，两合相克各分散，于是孤单昼夜起。男水女金，金水夫妻富高强，钱财积聚百岁长，婚姻可和前成灰，和苍田晒福寿长。男水女木，木水夫妻好姻缘，财宝贵富旺儿郎，猪马和苍金满院，男女端正学文章。男水女水，两水夫妻喜洋洋，儿女聪明家兴旺，
姻缘美满福双全，满仓财产好风光。男水女火，水火夫妻不相配，在家吃饭在外睡。原因二命相克害，半是姻缘半是仇。男水女土，水土夫妻不久存，三六九五见温亡。两命相克亦难过，别出他乡嫁别客。男火女金，金火夫妻克六亲，不知姻缘在何身。若是我有不孝顺，祸及子孙守孤贫。男火女木，火木夫妻好婚配，子孙孝顺家业旺，六畜钱粮皆丰盈，一世富贵大吉昌。男火女水，水火夫妻虽有情，结体姻缘亦不深，儿女若是有富贵，到老还是孤独人。男火女火，两火夫妻日夜愁，妻离子散泪水流，二命相克亦不惧，四季孤独度春秋。男火女土，火土夫妻好相配，高官禄位眼前风，两人何来无可害。儿女聪明又富贵，男土女金，土金夫妻很姻缘，两口相爱至百年，那在平安六畜福，生来女儿均团圆。男土女木，土木夫妻亦不同，半夜无情相克冲，有时无儿克夫主，半是姻缘家财空。男土女水，土水夫妻定有寿，接到家中定有灾，妻离子散各东西，家中冷落财不来。男土女火，土火夫妻大昌吉，财粮不愁福寿长，儿女聪明生端正，富贵荣华好时光。男土女土，双土夫妻好姻缘，共怀一世福双全，儿女聪明多希望，富贵荣华好家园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